大家好，我是丁超。今天指数是跌的比较多哈，当然是全面性的重挫。那不是只有台湾的股市啊，这个整个亚洲股市啊，大概一大早啊，日本跟韩国就已经是先跌了。我们在非凡台连线就讲过，今天外资一定是大卖超，因为你看到这个日本跟韩国一大早，他们是8点开盘的，等到我们9点开盘的时候，他们已经是重挫了。所以表示这个国际的已经产生了系统性风险，不然不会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到9点前已经是重挫了，那果然是美国的这个盘后盘啊，就 Goldbacks 啊是重挫当然大家都知道了，就是是传言是有，应该也不是传言，是证实啊，是有新的变种病毒的啊，对不对？新的变种病毒。这个叫利空，而且是反映出来，利空马上迅速反应，从亚洲股市，只要今天有开盘的，日本、韩国、台湾、中国还有澳洲、新加坡等等都受到影响，那美国电子盘都跌，所以这个一定是卖压一定很重，卖压一定很重，那这个是利空，那利空是不是会在今天出尽，或者是下礼拜一出尽？或者是要延续什么多久，没人知啦。这个是要看市场的反应。但是你可以发现，就是今天股票是非常明显的下跌，也成交量也增加了，虽然不是特别的多因为今天外资动作虽然也卖超，但是今天毕竟昨天美国是休市，所以它今天的量还没办法爆出来，应该礼拜一会补量啊。那技术面来看的话，我已经讲过了嘛。我说你这个是一个回档，从这边开始我就一直讲，回档修正叫必然性，指标过热必须调整。两种调整方式，一种是以盘代跌，保证会调整啊，不可能不调整。大跌之后打一个底，这一根长红 K 线。是台积电带上来的，我不是讲过吗？台积电把大盘带到了安全的位置，就在这里，带到安全的位置，台积电就自己就退位了，就休息了，要涨不涨，要跌不跌了，这段时间，从这里开始，台积电，对不对？要跌到这一根长红 K 线，那大盘的长红 K 线在这里。所以台积电它几乎是没什么涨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管大盘的，把大盘带到安全的位置之后，就个别股、类股自己表现。那当然涨的大部分都是中小型股票，当然就是这段时间里面涨的，就是元宇宙供应链啊、相关概念股啊、电动车啦，或者是第三代半导体啊，大概就涨这个电动车、第三代半导体啊、元宇宙啦，大概都是这些相关的，或者是低轨道卫星等等。那你看看呢？我为什么要讲这个？说必然性要修正，因为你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像这个在整理，这两个地方整理，它没有明显的下跌，这个叫我们在技术分析里面称为以盘代跌。这个调整是在调整这个 KD 值，调整这个指标过热，它可以用以盘代跌让指标。弯下来，再往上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调整的过程。那这一次的调整呢，是已经不是以盘代跌的调整，这一次直接是空间修正。所以调整有两种，一种叫以盘代跌，时间修正，你要记起来；一种是空间修正，而且保证一定要调整。任何股票都是一样，你就算是涨很厉害的元宇宙，或者是航空股，它也是要调整啊！你不可能说永远一直涨啊，从十几块，然后涨到30几，还要再涨到60几，不可能嘛！它一定要做这样必然性的调整，因为你这个做的过程里面没有做大幅度的空间跟时间整理，它的跌的时就很快啊，速度就非常快，因为很多人就成本就很低，他抛售他不怕跌停板，对不对？你看这里就很明显。它是做空间的，
啊，因为我们昨天还没办法判断出来是不是要做空间的调整，我只是知道告诉你说一定会拉回，而且我说拉回下来，拉下来以后，对不对？拉下来以后，我们看这里哈，拉下来以后可能会到月均线，对不对？啊，可能会到月均线，那月均线在这里跌破嘛，那正常来讲它是会在月均线停住。可是因为今天的卖压是相当的大势，啊，等于是非常明显的一个大利空，因为国际股市也是这样子大跌嘛，所以我们挡不住嘛。你看国际股市也是这个盘中跌了七八百点，啊，这个都是啊，国际股市都是大跌啊，都不是开玩笑的，都是大跌，都跌很多啊，都跌很多，你看都跌很多，非常多啊。哦，都跌幅都比台北股市还大，哦，所以你看这个调整下来到月均线，这边是季均线。那我昨天讲过嘛，我天天在讲，我说月线扣底值在这里，这里比这里低，对不对？就算今天大跌，它也比它低，所以这条线不会转弯。所以你先记起来，月线趋势向上，短线多方式，回撤是买点。有没有记起来？我讲的是。指数压下去，它会停住，你知道吗？那你我现在说买点，不是所有1750档股票都是买点，我们不是这个意思，我们是做我们自己的股票。有些股票怎么可能是买点呢？有些股票是不能买的，不是说一千，不是说啊拉回是买点，哦，所有股票都是买点，还会逮起。那这样谁不会做股票？是不是？那我们再看一下季线，对不对？季线今天转弯下来了嘛？我在昨天以前就讲过嘛，我说季线的扣底值比较高，或许会有短时间的转弯下来，形成空方式，但是接近的11月底到12月以后又要扣底低值，所以这条线到时候还是会转弯向上，啊，所以如果跌下来以后，它有 oversold 超跌到了季线到月线之间，其实也很好啊，反而股票。更容易选择，更便宜，因为这表示这个大跌是大家都跌，当然还是有股票涨停板啊。我讲过，就是今天跌1000点，还是会有股票涨停板，你信不信？一定的啦，因为股票太多了，很多的中小型股，它赶快改为赶快涨停板啊。何况是早上飞凡台连线的时候，主播也问我说，啊，要不要买这种股票？我说我没有意见啊，啊，因为那时候这些股票都没有涨停，我说我没有意见，为什么没有意见？我绝对没有意见，为什么？因为这种是建立在别人的痛苦身上的股票。所谓痛苦，不是说口罩是痛，戴口罩不是这个意思，是说只要发生的疫情，他们就要涨停板。那不是啊，那发生的疫情，那其他股票都大跌啊，那就是他们涨停板啊，啊，不是每次都是这样吗？所以我没有意见嘛，因为每次他谈一谈又就崩盘，谈一下又崩盘，谈一下又崩盘，那我怎么可以推荐呢？你看我怎么可以推荐这种股票呢？你知道我意思吗？那涨一下，那又跌下来，涨一下又跌下来，涨一下啊？你怎么知道是不是？我现在不是批评这个股票，我说我没有意见，因为总是有短线冒客，我也不要讲投机客，总是有人想要去买，你不要管他，那绝对不是主流啦。你懂我意思吗？那不是是不可能，因为这种啊。哦你看这种，这我不要再讲它，要不讲它，你又说怎样，对吧？你看这种股票，你看每次都是这样啊，啊冒一下，然后又跌下来一下，对，是不是？还很多啦，哎呀，你看啊，对了，另外这做快筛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多少呢？163呢？那。然后每次有什么新疫情，它就涨一下，然后又崩盘啊，涨一下又崩盘啊，涨一下又崩盘啊，是不是涨一下又会怎样？我不知道。我们现在不要批评了，我现在是跟你讲说，不要玩这种把戏啦，就是不要情绪。你可以比如说啊，你如果说你看空，大盘你看空看跌看空，其实你也不一定要买这些股票啦，你可以空手啊，你也可以空手。你知道我意思吗？但是我是说，如果每一次都是这样，那实在是不好玩了。
啊，真的是不好玩啊，每次都这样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咱来起一个啊啊，对吧？啊，来放盘，啊，起一个啊来放啊，反弹来放盘，反弹一个啊，你又去买，啊，又去放盘，啊，去买，啊，又放盘，啊，去买，啊，又放盘，对吧？大家都嘛呢？你看嘛，大家也拢同款啊，看那些嘛是同款。啊，你看这，这嘛是口罩相关供应链，啊，起一个啊放盘，啊，起一个放盘，啊，你过来，过来啊，啊，这种就好起个啊，因为这是成交量很少啊，而且价格很低啊。那随随便便就涨停的板啊，对不？你看这东西啊，哦，你看，对不对？这东西啊 ，A、B、C 啊，这嘛是做快筛啊，你看182啊，安尼啊，啊，短一个个六，短一个个六，大概剩30块，啊，这嘛个开始很短，啊，啊，当然不包含高端了，因为高端人家真的是有已经有疫苗出来了，对不对哈？对不对？这个你看，这个很多了哈。我就讲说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也是啊，这个也是，这个不是说做乳胶的吗？手套乳胶的吗？是啊，安尼啊，安尼170几块啊，那个存了呢。啊，这卖啊，你知道意思不？啊，我老师，你为什么要讲这个？我讲这个只是告诉你，如果这些股票会涨停板，表示。大盘不会跌，你这我在影射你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每次都这样嘛，每一次都是这样啊。你看有一次有例外吗？那这些股票都涨一两天以后就没了，那表示说其他的股票跌，你应该站在买方啊。那些股票涨起来，你应该站在卖方，你懂我意思吗？那你说人家就是当冲的，或者是去做短线的，我没有意见嘛，但是我不会推荐，我不会推荐那种东西，那种股票。至少现在我不会推荐，因为你只要一讲公司，你要我要请我的会员去买它，或是推荐给各位，你也要是个咖，你要赚钱呢，你要让我看到未来，看到展望性。那如果只是因为消息面的利空而涨停板，那我有什么好推荐的？你懂我意思吗？那我现在要跟你讲的什么？我要跟你讲说，那些股票的涨停板，就是说明大盘为什么今天会重挫了的原因了嘛？你知道了嘛？那你要不要再害怕？那就不用害怕了嘛。你会怕这个股票涨吗？你会怕这个股票涨？这股票没有涨过吗？它每一次涨一涨都崩盘，每一次涨一涨就崩盘，每一次涨一涨就崩盘，哪一次有例外？每一次涨一涨就崩盘。你会怕这个股票涨吗？如果这种股票一直涨，表示台积电、联电会一直跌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或者是长荣、阳明都会一直跌，或者是你手上的股票，只要不是生技股，你就会一直跌的。你懂我意思吗？那你认为会不会？好，变种病毒当然很恐怖，大家要注意，政府也会注意。但是我认为这个是消息面的利空，那消息面的利空，你应该是。利用利空的时候站在买方，那我在 Telegram 也讲过了，我这边有讲得很清楚哈。如果你还没有加入，你加入。我说我们买股票不会像其他老师天天买，天天讲涨停板，天天挂铃铛，没有。你看我在讲股票，我讲的都是一样的东西。我不会每天都跟你讲我涨停板赚多少钱，因为要表演涨停板很容易吧？我每天都买5档，我手上持股100档、50档。跌的我不要讲，我就每天就买涨停板，涨停板继续讲，我可以表演，我可以诈骗，可是你看我有没有这样做？我讲的股票都是这样，都是讲那些而已，可是我们的股票很少，而且不太愿意操作。例如说这两个礼拜时间，我在这边有讲得很清楚，我的会员都在看，这个礼拜跟上礼拜这两个礼拜时间，它是晃过去又晃下来，那我一直提醒说指标过热，指标过热。我会提醒指标过热，表示我的心态跟我的动作会一致，所以我不太会买股票。所以这两个礼拜时间，这个礼拜跟上个礼拜，两个礼拜时间，我只有买了这档股票，而且是买在68.7块。我的会员都在看，两个礼拜时间，而且这是上礼拜买的哦，这礼拜没有买哦。这礼拜都没有买股票，这个礼拜都没有买，完全没有买股票，一档都没有。我们的会员听清楚，我们这礼拜都没有买股票，
对不对？而且这档股票是上个礼拜买的，在687买的，这是一档。那另外一档就是这一档，是比较可惜。我们买在也是上个礼拜买的，买在100.5块，105，有涨上去，我们没有卖，又压下来，但是还是赚钱。是不是上个礼拜只有买这一档跟这一档，而且是对所有会员讲的哦，所有的会员哦，是不是这样？是不是这样档？那其他我们是不是都没有买？好，那今天是不是我昨天就预告说今天大跌要做什么事情？站在买方，所以我昨天预告说要买股票，对不对？我昨天是不是有讲？那今天是不是大跌了？那大跌是不是我们站在买方？那我们今天当然买股票，所以今天我们的会员，我今天要讲了，今天我们的会员，我们三组会员哈，各买一档，我们三组会员各买一档，有万通鹰派买了低价股，有特级鹰派跟高级鹰派买高价股，对不对？我们的会员是不是今天有通知你？你我们的会员你收到的手机简讯，你只会买一档，三档，我们今天买的三档股票是三组会员各买一档，各组都不一样的股票、哦、那你今天你手上收到的是不是只有一档？你不可能收到三档，所以你看我买股票多么谨慎，我早就预告大盘会跌下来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。追求梦想，成就非凡人生，发现价值，携手共赢，完美服务，忠于所托，挑战自我，成就非凡，精确掌握投资方向与时机，替投资人看守好每一次进出场。咨询专线02-7725-9668，02-7725-9668。追求梦想，成就非凡人生，发现价值，携手共赢，完美服务，忠于所托，挑战自我，成就非凡，精确掌握投资方向与时机，替投资人看守好每一次进出场。咨询专线02-7725-9668，02-7725-9668。欢迎回到正向，我们再看这里哈，涨了七个礼拜，大跌，你可以接受吗？还是你不能接受？有股票会天天涨，每个礼拜都涨的吗？已经涨了七个礼拜，我是不是有预告说风险很大？以这个涨了七个礼拜，这不是七天哦，是涨了七个礼拜，要不要回？你只要涨了一段时间以后，要不要回？我问你，我只要问你这个就好了。这是周 K 线哦，你涨了七个礼拜，要不要大跌嘛？我问你就好了嘛，可不可以接受嘛？可以吧？所以哪有天天看涨的？所以为什么我们在从上个礼拜到这个礼拜，我们只有买了两次股票，买了两档，一档就是这一档股票，我们买在687，就买一次而已哦。买上个礼拜就买了一次687，不是说一直加码上去，我们没有再怎么加码摊平的啦。那另外这个，我们也只有买一次100.5块，中间过程里面都没有买，包含今天跌下来我都没有再买，因为我们今天要买别的股票，不是要买强茂跟合金的问题，所以我们有些股票，我们波段单。我们动作会很慢，不是像我们家什么啊，今天卖明天买，今天又换股操作，我叫不赢啦。因为你要操作30档、50档、100档，当然你可以这样表演啦，可是我们不表演嘛。比如说你说这个跌下来，跌下来就跌下来啊，我还是不会卖啊。我跟你讲，就是跌下来我一样是不会卖的啦。你怎样话意思不？我不会在乎今天跌下来啦，因为今天大家都跌嘛。我也不会去批评说你买这个啦，我可以跟你讲啦，我们不会这样啦。我们没有操作啦，但是我也不会去批评人家跌停板啦，你了解不？我们这一天虽然有当冲啦，做 day trade 大概赚了6-7%有啦，是当冲啦，叫 day trade 啦，不是买啦，当冲是当天 就买卖的，当冲买卖，没有保留这种股票啦，我们也不会去讲这个啦。
那本来涨多就要回嘛，啊，你要怪我意思吗？或者是我昨天跟你讲的时候，你这个股票，你说我会不会去买？哦，老师，你会不会今天去买890块？不会啦，我已经跟你讲过了，我不会买了，我也不会卖了，因为我就是从这边报上来嘛。那中间过程里面有经过好多次的调整，我都不卖嘛，已经从最高赚两倍了嘛，2.2倍嘛，那现在跌下来赚少一点，但是会不会卖？不会卖了，会不会买？不会买了，干嘛买这档股票了呢？我其他高价股很多，我干嘛一定要买四星？消息面这么多，我们也不想再带新会员去买啊。我不是讲过了吗？但是要不要卖？我不可能看这个位置嘛。这档股票会不会过高点？我昨天这边就讲了，我有预测价位啊，这边就有写了。我是看过高点的，但是你要老师为什么你不买？我就是不要买啊，我要买别档不行啊，我不一定要做操作四星啊，有那么多股票。了解我意思吗？所以我昨天不是跟各位预告说你要注意这档股票的压下来。这档股票我们会员是买 137.5， 137.5 买了一次压下来又买一次 143 到 145， 这个买的都是不同的会员买的，我都利用跌下去买，对不对？那我昨天是预告这个股票跟这个股票，这个股票我买在187就买一次，我不是预告这一档股票跟这一档股票跟这一档股票，是不是？这档股票买在315，曾经赚了一倍，到这边赚了一倍，那现在又拉下来，已经没有赚到一倍，六七成有。我不是昨天有跟你讲说这一档股票跟这一档股票跟这一档股票，我会买这些股票。那这些股票里面三档，我跟各位讲三档，我买了两档，不同组会员各买一档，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这三档股票的其中有两档。那这档股票呢？啊，这档股票是特别高价的啊，这个是有另外的这个特别高价，这档股票我们也利用拉回，因为这档股票我们买的是929，那利用拉回我们也在注意。你看这档股票我们是买在187块。会员呢、啊？会员都知道187块，这边我都不会买的。这个股票我是买了两次137.5块，一组会员新会员买，然后这一组会员买的跟142到145买的不一样，因为我们通知买过了以后，买了137.5以后，接下来就不能再买第二次。我是不是有这样讲？会员是不是都在看？所以我们到底买哪一档？会员知道吗？你是不是知道？我今天有通知你啊，也就是说今天这一档股票跟这一档股票跟这一档股票，对不对？好，跟这一档股票，这三档股票里面，投票你是不是知道你的手机有没有通知到有其中一档，对不对？没错吧。所以我今天坚持要利用大盘跌下来带你们买，我有没有带你们去追到最高价？没有。我的股票有很多吗？没有。我有像别人每天都叫你买股票，天天买，然后表演涨停板，然后跌了就不讲，有吗？我的会员有，你都在看，我有这样做吗？我的股票是不是都很少？是不是很少？跟别人比起来，我们有天天在表演吗？而那些表演的人，请问一下，今天怎么表演？今天还是有涨停板20几档，还是可以表演，还是可以表演，但是跌的呢？结果手上的库存变50档，变30档，有没有处理？没有处理。所以当分析师是很简单的，你知道吗？当投顾分析师真的很简单的。重点是有用吗？你要当会员赚钱嘛，要保护会员比较重要嘛。我今天保护到我的会员了嘛？那跌下来以后，我会员一点都不会害怕吗？因为我们就是要买股票啊，就很希望它跌下来啊，难道不是这样子吗？我是不是做了跟讲的都一样？表演，谁不会表演啊？在昨天、今天以前这两个礼拜，大盘创新高，大家都是哦歌功颂德，都是赚多少钱，涨停板涨停板。现在跌下来以后，要不要讲？全部都套牢了吧？是不是？我这两个礼拜时间里面只有买两档，而且刚刚跟你讲过，到目前为止都还赚钱。好，加入好友 Telegram 1 9 3 0 0 8。我想我今天
讲的是一个事实，也是让你参考。我们在操作股票一定要控制自己的风险，持股不能太多，而且要用现股买，不能够信用交易，不能借钱。所以像这种情况一旦发生以后，大盘这样连续下跌五六七百点，大概600多点嘛，你根本不会害怕，你不会说满手套牢股票不晓得要卖哪一档，这是操作的纪律问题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可以打电话到公司来询问，或者是啊直接啊这个报名参加参加这个会员，那跟我们同步操作，了解我意思吗？因为这个操作一定要有纪律在，不是乱买乱卖的。那好了，今天报告到这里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下周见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